理威廉在绿光森林中是史宾塞贵族继承人，因此身边不但有大批保镖与百万名车气派相随，在服装上更是格外讲究。我在戏里面只能穿衬衫跟西装，然后我们有一个很大方的厂商，就是 sponsor 这种衣服，就是很简单的黑西装，还有很漂亮的衬衫，还有呢，我们也有定做一些衬衫跟西装。我现在穿着的西装是定做的，比较贴身。夏天的戏，最痛苦的一件衣服，这就是个大衣，看起来很厚，说真的，真的是很厚。可是现在冬天来了，我觉得有寒流的话，可能这个大衣都不够，因为我们在山上呢都超冷，可能会掉到5度吧，或者0度也说不定，可能也会下雪。可是我有大衣，所以我不怕。这些都是名牌货，然后这些都几10万块了。这个蛮好看的手表，希望他们会送给我。我戏里面有这个家徽，他们是特别设计、特别定做的家徽，只有2个，因为我们花蛮多时间来调这个设计的，然后呢，如果弄丢的话就惨了。保守估计，威廉每次出场全身行头必定超过20万元，而在剧中也有约20套的西装搭配法。剧组为了显现威廉的尊贵气质，不惜重金，就只为了给观众最豪华视觉享受。请您也别错过最美丽的故事——绿光森林了。完全乐环秀独家报道。